晋，我不想让你再去打仗。我们走吧。自从我们重逢之后，我就一直在想，这日子过得真快啊，一会儿半辈子就过去了。要不我也出家，陪你去守城吧。少华，你好好待着，等我战退了李密之后，回来陪你一块儿饮酒。我等着你回来。等我回来。看来今天要输了。那倒未必。萧妃娘娘再上一城。可以呀，来，再来一局。好。大都督。粮丢了，城也丢了，没想到国治这么不顶用。这个十七皇孙李逆，还真有点让人对他们李家的子孙刮目相看。老奴该死，误了大都督的情。叫梁王来。是，传梁王。见过大都督。陈梁王起来。哎。你是个王爵，我只是个都督，怎么每次见到我都要行这么大的礼啊？太子妃，小王拜见太子妃。先太子昏庸无道，早已自裁以谢天下。妾身早就不是太子妃了，还望梁王以后莫以此相称。是，萧妃娘娘。说说你的儿子吧。这蒙大都督垂问，小王有3子，长子李。谁要听这些乱七八糟的？说说李逆。只是十七郎李逆他怎么了？梁王，你可知罪？2个月前，裴宪等人竟奉李逆为所谓的平叛元帅。哼，一个乳臭未干的李逆，被裴宪这种逆军大将奉为主帅，
梁王，你这是在暗中觊觎大魏吗？小儿无礼，小儿无礼呀！小王是真不知道，这个李逆竟然能干出这等事来，我真是不知道啊！求大都督明鉴。行了，这也就是裴宪蛊惑人心的伎俩，你就老老实实的说说，你这个儿子从小喜欢什么，不喜欢什么，性格脾气是什么样子的？哎呀，小王的这个儿子呀！哎呀，真是不祥之子啊！正因为他这样，父皇，不，先帝震怒，把他贬到镇西军中去了。可是小王万万没想到，他居然这么胆大包天，这敢自称什么元帅，与大都督作对。真是恶月深恶子！李逆现在尚还年纪轻轻，就能出此诡计，战五望州，果然是不孝，十分不孝。像你这样的人，怎么能生得出像李逆这样的天纵英才的儿子？嗯？抬起去。是。很久没有吃你蒸的蜜瓜烙了，我来尝尝。不错不错。你怎么看那个十七郎李逆啊？这个人啊。他在皇家宗室里委实不显，我听闻他当初非常的顽劣，让先帝大发雷霆，将他贬到了军中去了。我叫人查过兵部档案了，他被贬去镇西军的同时，裴宪将自己的小儿子裴元从龙武卫也调到了镇西军中。此后裴元一直和李逆形影不离，总在一队。裴宪这个老狐狸眼高于顶，他让自己的儿子追随的人必然不可小视。可是我听说裴宪共有10个儿子，有的在军中，有的弃武从文，有的却做了道士。像大都督这般筹谋周密，裴宪又怎知大都督会举起义旗呢？既然不知道，他又怎会早早布局，去重视一个被贬到军中而失宠的皇孙呢？元昶将军那边一直无消息传来，不知现下他和太孙如何？没有消息就是最好的消息。去看看江氏吧。太子妃，今时并非往日，还是不要再如此称呼了。是，萧妃娘娘。这几日身子如何？妾觉得还好，只是日夜担忧。不要忧心，我今日来就是要告诉你，我已经想到法子了，不过还要等些日子，才能悄悄送你出宫。娘娘大恩，妾没齿难忘。快起来，你腹中怀的是太子的骨血，我自然要想法子保你周全。娘娘，此处不宜久留。我走了，有何事，你知道怎么找慎娘。是。
吗？啊，可以，夫人真厉害！哎，这不会掉吧？不会。再高点！哎呀，你们看，飞得又高又远，真的好高啊，夫人。放吧。起来了！不会掉下来吧？真好高啊！起来了，真高啊！哇，夫人真厉害！哪来的纸鸢啊？就是啊，不动了，小心！哎，走。原来是你啊！真没想到，如今你还有这样的兴致。只是，你的纸鸢跟我的纸鸢缠在一起了，那就搅了吧。夫人既然这样说，那就搅了吧。哼，是。哎，你干什么？我的这只纸鸢乃大都督所赐，不能有失，所以也就只能搅了魏国夫人您的纸鸢线，还望魏国夫人见谅。走。这个萧氏好生无礼啊！他以为自己还是太子妃吗？见到夫人您也不行礼，您可是大都督的正室夫人啊！萧氏不过是仗着从前与主公有旧，如今主公对他也有几分怜爱罢了。哼，这种朝秦暮楚、水性杨花的女人，我不跟她一般见识。娘娘，魏国夫人乃大都督正妻，娘娘如今处境尴尬，为何因如此小事激怒魏国夫人？要将身怀有孕的姜氏送出宫去，便要借魏国夫人之手才行啊。一把缺了口的钝刀，要是使用得当，也可以割开最严密的牢笼。站住！拦住他！没规矩的东西！婶娘，教一教他们规矩。是。太子妃为内命妇，超品；国夫人为外命妇，一品。太子妃品质远超国夫人，国夫人如见太子妃，须行叩拜礼。怎么，这意思我还得拜礼了？魏国夫人为大都督之妻，大都督功高勋重，太子妃说了，魏国夫人入宫可免礼。我是太子妃身边的女官，正6品；你是魏国夫人身边的婢女，5品质。怎么？一个5品质的婢女想在宫里对6品的女官动手，你这是尊卑贵贱不分，毫无规矩。好一个伶牙俐齿的贱婢！国夫人谬赞了，大都督何等谦逊有礼，国夫人如今出入宫闱，必也得明规矩，守礼仪，方不惹人耻笑。耻笑？我倒要看看，现在谁敢耻笑我！没规矩就得叫！你个贱人！哎呀，阿姐不要再哭了。不瞒阿姐说，外面这风言风语传的确实难听。可毕竟这萧氏是先太子妃，先太子既然已经自强，他若是个懂事的人，就该训了先太子；即使不训，也应该出家入道，为先太子守节。不过大都督如此英明睿智之人，怎么偏偏被这萧氏所迷惑？他定是给你姐夫下了蛊。你想想，这么多年，在这府里上上下下这么多的姬妾，他何曾偏宠过一人？再
这么下去，可怎么了得啊！阿姐莫慌，如今前方战事连绵，大都督还指望我们陈郡元氏替他征战筹粮，必得给我等3分薄面。只是这个萧氏一心留在宫中，说不定有什么不可告人的图谋，不愁抓不到他的把柄。届时我与叔伯兄弟们商议，劝大都督杀了这个妖孽，替阿姐出这口恶气。下去吧。哼，河汉清且浅，相去复几许。哼，既然又到七夕了，当年就是在七夕那晚，你我第一次相遇。早知今日，当初莫若不相逢。你又说这种负气的话，难道还在为魏国夫人置气呢？我在宫里待的时日长了，这种事儿见多了。捧高踩低，不遗余力。一旦落了下乘，尽管糟蹋。今日魏国夫人掌过我的女官，我若不还手，哪一天她还会下令镇杀了我？难道大都督会为了我为难你那堂堂的正妻吗？那倒不至于吧。陈郡元氏乃大都督的妻族，大都督一向倚重，妾今日得罪了魏国夫人，自请出宫去修道，也不在这儿碍旁人的眼了。哼，你倒是激将起我来了。嗯，妾怎敢激将大都督啊？妾就怕继续待在宫里，有一天不明不白的死去，还不如出去修道，免得聒噪。那我倒要看看，天下哪间道观能搁得住你啊！哼！你给我建一座道观，要在山清水秀之处，离西长京很近，这样你出宫就很便宜。不过，也许等我出宫不到3、5日，你也就把我忘了吧。你真的要修道？我不想待在宫里了。魏国夫人不是一个心胸开阔之人，免不了处处为难我。再说，这宫里的人人人一张利嘴，我不想被他们说3道4的。修道的事儿，你就别想了。不过，你身边的那个慎娘，看着就是个有福气的人，不如就让她带你出家吧。大都督还是说出了实话，为了魏国夫人的情面，居然让我的女官出宫修道，那还不如赐我一壶鸩酒，让我和慎娘即刻饮下便是。她是你的女官，冲撞了魏国夫人，总要个交代吧？那魏国夫人的婢女呢？是她冲撞了我，难道也要让她出家修道吗？你看你，什么事情都要掐架要强的。大都督若一视同仁，处置那婢女，我就让慎娘出家修道，否则免谈。
歇一会儿。娘娘想了法子，让我出宫去修道，会安排你混在随时修道的宫女里边，跟我一起出宫。不要怕，应该就这几天，很快就可以出去了。有人来了，我走了，你保重。阿姐，阿姐，哎呀！大都督已经下令，让萧氏身边的那个女官作为替身，出宫修道去了。什么？只是让那个女官出宫？那萧氏那个贱人呢？还安然无恙的在这宫里气我？阿姐急什么？大都督既然已经迷恋萧氏，那咱们就得一步一步来。俗话说得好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。只要我们把萧氏身边的羽翼都给他剪除了，还怕没法子弄死他们啊？她是顾太子的太子妃，跟叛军勾结，那不是显而易见的事情吗？阿姐，这萧氏只是一个区区贱妇，让大都督迷恋也只是一时的。既然他如此跋扈，那我自然有法子杀了他。阿姐放心，我马上就回洛阳督战。只要我们袁家在阵前继续立下功勋，阿姐在大都督心目中的位置就固若金汤了啊！奴婢替娘娘出宫修道，是奴婢的福分。只是奴婢从小服侍娘娘，从府里到宫里，这么多年，奴婢舍不得。娘娘日后万千保重。修道是好事，替我积福，也替你自己积福。我身边还有锦娘，不用挂心。倒是你，保重自己，也替我照顾好江氏。去吧。是。娘娘放心，奴婢走了。大都督，都办妥了。好，去跟夫人说一声，就说我已经替她出气了。可萧妃娘娘那里万一知道了，她是个聪明人，必然会以为是郑国公派人杀了那几位宫女，替魏国夫人出气的。可万一萧妃娘娘想不开，不肯罢休闹僵起来，岂不是对郑国公不利？哼，不过是几个奴婢而已，杀就杀了。我也说过了，他是个聪明人，他不会因为他们不识大体，以卵击石。都打听清楚了，世娘和江氏的骨灰都被扬在了城外。你看他跟着我一场，却落得一个挫骨扬灰的下场。娘娘，你想哭就哭出来吧。我不哭。几位太子妃，
我就要坚强，不能再哭。可是我恨我自己，为什么这么没用？没有保住江氏府中太子的骨血。若有一天我到了地下，太子也是不会原谅我的。娘娘，太孙还活着，若是没有您的话，他都活不到现在。他还等着您呢，娘娘。我知道，为了太孙，我也要好好的活下去。奴婢知道，娘娘忍辱负重是为了什么。申娘她也知道，她走之前跟奴婢说，她跟随娘娘，死而无憾。锦娘也是，只要娘娘一句话，锦娘就是即刻死了，也欢天喜地，死而无憾。娘娘，不要轻言说死，死是最容易的。太子薨逝时，我若拿一把刀一抹脖子，那是最容易不过了。世人还会赞我一身贞烈，可我心里明白，我不能那样做，我得活下来。我还要好好的与孙敬周旋，也许我还能找机会保住太孙，我还能找机会见机行事，助我大禹王朝光复。娘娘心里苦，奴婢都明白。你说，玄泽这个孩子是不是又长高了？韩畅带着他东躲西藏，也不知道今晚能不能吃饱，能不能睡个好觉。我已经派人进攻瀛州，不能再让崔乙那个老儿坐享清福了。哼！大都督好一招围魏救赵啊！如此，崔家军必得放弃洛阳，持救瀛州，就剩下镇西军，孤掌难鸣，正好各个击破。传话给福元，郑国公贪功误国，死不足惜，叫他不要顾虑，坚守洛阳为上。是。但魏国夫人那里，夫人聒噪，我不理会便是了。李逆的那两个兄长，如今还在江南吗？啊，李俊和李来皆无领兵之才，此刻仍被困在江南，不足为惧。哦，放他们出关吗？大都督的意思是？兄弟3个人聚在一起，方知谁是鲲鹏，谁是雀鸟。那两个雀鸟，怎么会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兄弟展翅高飞呢？大都督妙计，自古以来便不缺兄弟阋强之事，这李逆也该尝尝各种滋味了。来。大都督，镇西军和崔家军携手攻克东都，吴元儿以身殉城。崔家军进不即刻回援瀛州，还与镇西军联手攻打洛阳。崔毅的儿子崔林，看到往日的形势，就知道他十分沉得住气。彼时的战局，倘若是我也定会先攻洛阳，再救瀛州。可洛阳城池坚固，粮草充足，福元儿只需坚守不出，镇西军和崔家军便是士众10倍，也绝无可能在短短时间破城。
而且福原儿乃是沙场宿将，又岂会败于2个小儿之手？此战失利，是我用人之错。此次洛阳之师，倒是给我提了个醒。强敌不过是外力，真正能摧垮自身的，往往是内力。这西长京看似固若金汤，恐怕已有漏洞。臣这便着人去查京都各世家，严防其与逆军暗中勾连。暗中勾连之人，又岂止在世家呀？给我砸！砸了这个狐狸精的窝！哎，你们住手！魏国夫人，这里是后宫，岂容你在这放肆？你还知道这是后宫？那他这个前太子妃为何还在这个后宫里？就是你这个狐狸精，魅惑大都督，祸国殃民，就是你害得我弟弟被俘。我今天非撕了你这个狐狸精不可！还我弟弟！放手！我杀了你！你混混大都督！还我弟弟！我今天非杀了你不可！大都督到！你放开我！来人，魏国夫人病了，扶她下去，速速请御医。是。大都督，放开我！大都督，大都督，给我退下！大都督，如何？你受伤了？委屈你了。切不委屈。我早知道就会有今日，怎会委屈？这几日，我一直在想，当年我若是带你一走了之，那又会是什么样子的？想当初，我在城外的十里长亭，足足等了你1日，直到太阳落山，也没见你来，我就知道你再也不会来了。虽然当时我已经被选做了太子妃，但是只要你愿意带我走，我是可以跟你远走高飞的，隐姓埋名，哪怕做一对贫贱夫妻，我也甘之如饴。是我辜负了你。不，我也知道，你上有高堂老母，下有弱弟幼妹。若你真的带我一走了之，那就是满门抄斩的大罪。我如今罪孽深重，可是只要想到和你在一起的日子，哪怕是偷来的，只要能和你在一起，不管别人骂我还是唾弃我，我都是那么的高兴。锦苗，你说这封信是放在桌子上，并不知是谁送来的。娘娘，会不会是大都督设下的圈套？不
不像是。这封信尽是阴郁，每一个字都不露其意。可是我也却明白他信中所求何事。我觉得李逆他是想同我联手的，想必他已经策谋良久，终于有把握去救出梁王。娘娘，那咱们自然得帮他。按照信中所说，将兰花搬到窗口之下。是。参见大都督。大都督安好。你那3个儿子接了你写的信之后，李俊和李来颇为孝顺，立刻就答应退兵了，还上书祈求我好生照顾你。至于那个李逆嘛，他竟然砍了郑国公的人头送过来，还附上了一封信。哼！吾非嫡长，如杀父王，吾必称帝信之。李逆称了帝，自然也要追封生父为帝。梁王，这倒是一件大喜事啊！小王若有这般大逆不道的想法，天打雷劈呀！弟子害我，弟子害我呀！大都督明鉴，大都督明鉴，大都督明鉴，大都督明鉴。把太医叫过来，看看怎么回事。是。想法子让魏国夫人知道。是。大都督，梁王素来体弱，又有心悸之症，适才急怒攻心，有卒中之兆，恐怕此病危殆呀。还能救吗？臣并无把握。抬下去吧。哼。轻一点，哎，千万轻一点呀，别给颠着了，颠着会断气的。十四郎。哎，你们不是，你们谁呀？李逆竟敢杀了我弟弟！他怎么敢杀了我弟弟？我现在就杀了你，给我弟弟偿命！夫人，你儿子竟然敢杀了我弟弟！我现在就杀了你！我们的人已及时拉住魏国夫人，太医也知道怎么说。娘娘放心。大都督到。请大都督恕臣无能，梁王惊惧过甚，脉搏本已十分微弱，更兼适才又因夫人之怒窒息良久，这心胆之气已散，药石罔效，已经过世了。
我要砍了他的脑袋，给他儿子送去，让他儿子也尝尝什么叫锥心之痛。此人死不足惜，封锁消息，将那骨灰烧化，挫骨扬灰，替郑国公报仇。不，我要把他脑袋砍下来，给他儿子送去。你打我！你竟然打我！怎么了？梁王死了。什么？李逆砍了郑国公的脑袋送回来，魏国夫人一时悲痛气急，掐死了梁王。那得立马封锁这个消息，不能让李逆知道梁王已死。我只知道魏国夫人糊涂愚蠢，没想到她竟然坏了我的大事。李逆其人，心性坚忍，狡黠多智。便是梁王活着，他也未必会退让。大都督不必懊恼。娶妻娶贤，我就是娶错了妻子，才会痛失洛阳。虽然是这样，哪怕他一错再错，大都督也从未对他如何。想必是糟糠之妻，毕竟在你心中不同寻常。你这又是何必呢？她是你名正言顺的妻子，我就是不喜欢她。你明知道在我心里，我的妻子只有你。梁王已经平安到潼关了，指望太孙也能够逢凶化吉，遇难成祥。娘娘放心，太孙定能安然无恙。李逆已经自取潼关，想必孙敬已经心中自乱了。你看，他今日已经下令征粮，让城中的百姓每家都囤足够3月所食的粮食。看来孙敬已经做好了被围城的准备了。那17皇孙会率军围城吗？西长京城池坚固，守易攻难，李逆8成不会强攻。真希望。在孙敬召回征百越大军之前，李逆就能光复西长京。娘娘，打听到消息了。自梁王登基之后，大都督震怒，不仅在京中加紧盘查，还招来了好些旧臣，不允许他们出宫，怕跟梁王有所勾结。派去给韩将军送信的人回来了吗？传讯回来，说暂时还没有韩将军的消息。不过见到韩将军身边亲卫的尸首，想必韩将军已经携太孙暂时逃脱了。没有音讯也是好事。咱们找不着他们，旁人自然也找不着他们。
娘娘，现在京中人心惶惶，李逆率镇西军已进潼关，想必随时都会兵围西长京。现在正在令京中百姓加紧囤粮。孙敬已经急传命令，召回征百越大军。如果大军还朝，守义攻南，李逆未必能胜啊。那我们要……这不是紧要之事，当务之急是要先找到韩将军，确保太孙无虞，想办法传信给李逆。我有重要之事与他商议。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崔林派人传书来说，可以和我里应外合，收复潼关，以此来换取我退兵瀛州。崔林乃是崔乙的独子，崔乙自出瀛州，明显志向远大，意在天下。如今崔林出师不利，在潼关养伤，传这书信来，倒是有几分情理。当年所谓国朝三杰，与我并称的除了裴宪，就只有崔乙了。崔乙那老儿自从死了老婆之后，成天像发了疯一样打仗。如今眼下这局面，他自然也不会放过这个机会。但是，就算他意在天下，也要看他有没有这个本事。崔家瀛州被围，他的这个儿子崔林不就坐不住了吗？哼！大都督，这崔林虽然言之凿凿，但他明明与镇西军颇多来往，大都督还需防着，此中有诈。这小子想在我面前玩什么花样，还嫩着呢。给崔林回个信儿，告诉他，派人跟他里应外合可以，但是必须等到潼关落到我手中之后，我才会撤回派往扬州的大军。是。娘娘，韩将军那边来消息了，说是太孙暂时安定下来了。太好了，真是神佛庇佑啊！恭喜娘娘，暂时能够安心了。前几日大都督刻意遮掩兵马调度，我总觉得会有什么事儿。是大都督发现太孙所在？若是为了抓捕一个孩子，会出动这么多兵马吗？那是冲着东都洛阳，还是增援瀛州？我也不知道。派去给李逆送信的人，可有消息传回来？说是还未见着李逆，所以暂时没有消息。指望大都督不是冲着潼关去的。也许是我自己想多了。在想什么？我想起了第一次出征，从福远门出西长京。那个时候，我还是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归德司阁。过了几年，军功累积，才升了怀化中侯。跟着上司进京续职，只觉得京中繁华，跟沙场的风沙相比，简直是恍若隔世。怎么突然想起说这些？你看，太阳就要落山了。太阳照在宫殿的琉璃瓦上，跟照在西北的黄沙上，
都是血一样的红。阿静，没事儿，我只是突然想起了往事。那一日，在伊洛卢城外，我率领10万大军，在残阳如血中，等待着冲锋的号角。虽然有千军万马，但是四野茫茫，别像今日这般寂静。我什么都不怕，只要能和你在一起。林立那小子，以为占据了潼关，就可以逼迫西长京了吗？阿静，我不想再听这些事了。等世间太平，你我可以去骊山多住些时日。好，一定去。传回消息。你派人去答复李逆，如果他能够信守承诺，保证迎回太孙，确保太孙长大成人，继位亲政，大魏回到先太子正统，我就答应了。是。今日怎么这么早过来？你从前不喜欢这些脂粉，近日怎么热衷起来了？也许是那一日，在镜中看见自己的白发吧。阿静，是否前朝有事？你不用同我讲，我跟你出去散散心。我自起兵，一直觉得天下九州俯食可得，没想到李逆率领镇西军竟然一路杀过来，剑指西长京。潼关是两京门户，只要潼关在手，李逆就算是有洛阳，也无用武之地。崔乙艰险，他若是和李逆联手，时局便会艰难起来了。不会的，崔乙别有私心，否则他不会派军出瀛州。李逆是伪帝之子，两个人各怀心思，断不会轻易联手。我本不应该同你讲这些。走，打马球去。好。大都督，前往崔家军中的使节，被崔乙抽了一顿鞭子，逐了回来。哎呀，崔乙这个脾气啊，
倒是一点都没有改。崔家军的前锋已经到了九曲口，看样子是想渡河。若崔乙渡河，与李逆联手合围夹击西长京，京中又人心动荡，只怕于大局有碍。大都督，咱们要不要趁他渡河，中流击之？崔乙素来老辣，他若是敢从九曲口渡河，势必要想到那里河滩水浅，渡河易，伏击也不难。不对，他是不会从九曲口渡河的，八成是虚晃一枪。崔乙的儿子不是被人劫杀了吗？我看他此番未必是冲着咱们西长汀来的。放他渡河。大都督，若崔家军渡河之后，与李逆放他渡河。他若是敢火中取栗来攻我们西长京，那我就跟他决一死战。他要是奔洛阳去，那我就派出兵马，趁隙剿灭李逆。夜半风凉，还是回去歇息吧。当初我以为天下莫能敌，裴县老矣，崔有接受牵制，如今看起来真是一招不慎。崔乙既夺东都，定会与李逆起纷争。若是杀了梁王为帝，便会与李逆结成生死大仇。哼！如果他们联手对付我，那我们就决一死战，杀个痛快。城中乱民强掠太仓，只怕李逆就要攻城了。阿进，我不想让你再去打仗。我们走吧。自从我们重逢之后，我就一直在想，这日子过得真快啊，一会儿半辈子就过去了。要不
出家，陪你去守城吧。赏花，你好好待着，等我战退了李密之后，回来陪你一块儿饮酒。我等着你回来。等我回来。这里，还有这里，严加防守。报，大都督，镇西军和崔家军攻势太猛，四处架设云梯，几个城门都有工程锤重击，我军将士疲惫不堪，死伤惨重啊！令禁军后营上城墙，严守城门，一步都不许退，退者军法处置。是。那些乱民竟与士兵动起手来，有的还抢守城用的火药，请大都督示下。城中乱民一个不留，统统都杀了。是。大都督，目前城中已乱，情势危急，大都督不如提前退走，到潼关再做计较啊。只要守住这几日，我们征百余的大军就会回来了，自然会将镇西军和崔家军包抄围剿。大都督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不要再说了，灭所有兵士。大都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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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都督。大都督，
锦娘，既然我已经与李逆暗中商量好里应外合，那我们必须要在宫内也给孙静致命一击。娘娘，你醒醒，来人！娘娘，你还是再用一些吧。锦娘，孙静还活着吗？是。按理说，我应该忧愁。因为大患终究未除，可是想到当初他浑身是血冲到宫里，握住我手的那一刻，我心里在想什么？我是仙太子妃，娘娘，我在东宫的那段日子里。我活着，但只是一具躯壳。唯有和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我才会感觉我是真正的一个人。可我是仙太子妃，我本不该心悦于他。娘娘，我知道。我不会再说了，不会再有人知道我与他之间的过往，再也不会有人知道此刻的我还是爱慕于他。我与孙静须臾为一，我冥结一失，死不足惜。娘娘，您切不可这么说呀！放心，我现在是不会死的。我还要确保太孙平安归来，我要看着他长大成人，到时候我才有颜面到地下去见仙太子。娘娘，不要！从未想过，你我主仆二人可以活着离开皇宫。您看，亲王殿下替娘娘安排的住处多有情啊！再说了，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您还得接回太孙呢，将来您的福寿还绵长着呢。